这个部分。然后呢，然后嘴唇要轻闭，舌尖要顶上颚。上颚你找不到，你念一个字，啊，耳，法尔如是的耳，啊，再不行，嘚噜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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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啊，你嘚噜噜的时候，那个口水会出来那个地方，那个叫上牙翘，啊，就是上学桥打学桥的地方。说舌尖要顶住那个点，那要有口水出来才可以活啊，中文活字。舌头上面要有什么？水，啊，叫天河水，你才能够活啊。所以是，那么舌尖要顶住那个地方，眼睛要垂帘，不要全闭上，全闭上容易昏沉，啊。所以待会儿呢，眼睛看什么呢？眼睛左眼右眼交叉，刚才说了那个双眼会见交叉很重要，交叉在自己的鼻尖，啊，那这个就是天目这儿要有一个对焦的点也过来，这是三个点儿，啊，这是心上的三个点儿，你这个样子才会感觉到这儿有点亮，有一个。这你的性光是不生不灭、不垢不净的，谁都有，只是因为你放不下自己的执着，所以是你不能引现，啊，那么需要你放下执着，哎，他自己帮就出来了。前期只是感觉有压力，有东西在这压，蒙蒙的，或者像棉花絮一样的东西，这是正常的。坐姿坐好了以后，双脚与肩同宽，坐着与肩同宽。注意，我教给大家是练功夫，不是练腿，啊，说是不是要求你双盘、单盘，那些都是害人的。你怎么做都可以，甚至你躺着都可以做，啊，这个不是说你一定要坐着做的，站着、躺着，随时随地都可以做这种功夫，啊，姿势没有限制，但是脊椎骨一定不要压着，说躺着要侧卧，右侧侧卧不压脊椎骨，那就好练。然后呢，双手刚开始是像它一样放在双膝膝盖，啊，这个方便腿手上跟腿上的东西排泄出去，啊，那待会儿呢要教给大家解诀。就是左手，男的左手在上，来跟我学，左手在上，女的右手在上，然后拇指相除，啊，拇指要相结，啊，男左手在上，女的右手在上，对，然后这个要圆，啊，有一个椭圆对着自己的肚脐，啊，这个椭圆刚好对着自己的肚脐，待会儿你累了你就放下，手印就不要管了，明白吗？然后还有一个手印呢，就是左手右手合掌起师，因为我们有历代传承的这个传承在里面，还要请上界的师傅们，然后左手比右手高一点，这是男的啊，这是秘传金刚印，男的左手比右手高，女的右手比左手高一点，因为男的左手是阳代表师傅啊，右手是我代表低一点代表恭敬，那女的右手是阳代表师父，左手低一点啊，这是密印。所以是待会儿呢起师立志的时候，让大家跟着我一起来请师，然后整个过程呢会带着大家一起做，可以了，你可以了，坐姿可以。这个呢大家要明白，在我们的大脑中缝，大脑这不是两半的吗，中间有一个缝，缝的前面一个空腔大小跟这个大小差不多一寸，这个寸是骨寸，就是你的手中指取起来啊，中节这么大小直径啊，所以是这个空腔呢叫明堂，再进去一个空腔叫洞房，再进去大脑正中的空腔叫泥丸啊，前面这个是天目穴，然后松果体在这个泥丸宫的稍后这个部位，所以说我们正常的眼睛看这个是没有办法刺激松果体，因为前面这会挡住。而古人发明的方法是通过视神经交叉绕到后面去，通过这个你的枕骨，枕骨这面像一个小镜子，枕骨里面是光滑，所以这个镜子在这个地方它就有反射作用，啊，所以你的光到后面以后再把它反射出来，再刺激松果体，这就是反观内照，哎，就可以刺激到松果体了。一般的人，这个你看。西方关于松果体研究那么多没方法，你白打，都吃什么这个喝什么这个能够刺激你胡说八道，因为松果体我们在两岁长成，在两岁之后慢慢开始，到了我们八岁，男的八岁，女孩子七岁开始钙化，我们现在孩子钙化的特别早，为什么？小脑袋发热，你们给他太多的课程了，太多的人间的东西了，然后大脑一热一烧，大家知道鸡蛋清，鸡蛋清不煮的时候它是透亮的，鸡蛋清被热水一煮变成什么？鸡蛋白了，对不对？变成鸡蛋白，哎，鸡蛋白不透明啊，鸡蛋清透明啊。说你的松果体用脑过度，大脑发热发烧就什么钙化了，啊，需要用其光复归其明，重新用自己的生命光使钙化的部分再明起来，就透明了，透明了才能看东西，你的宝月轮才亮。所以是要刺激松果体，刺激松果体以后，从松果体里面放光。放了光以后，在泥丸宫再收这个光，凝聚成一个光珠，
从这个凝聚的光珠经过洞房明堂，再出来天目悬挂，啊，悬挂。那悬挂了之后，大概这个地方要静观定观3到5分钟，我们今天时间只是带你1分钟去体验，后面尽量的把它延长到3-5分钟。然后凝聚这个光珠以后，从这个通道再经过进去明堂洞房，再回到泥丸宫，这个时候要顺着中脉下降，啊，顺着眉心轮下降，垂直下降，穿过喉轮一直到你的心，这个胸腔正中央，胸腔正中央要打开，打开以后要画出什么东西呢？你上来操作一下，它为什么不会动？然后这个打开以后要画成一个莲花，莲花上面托着一盏蜡烛或者油灯，啊，为什么让大家经常在佛前点灯？基督教人家为什么用蜡烛？要点蜡烛，实际上就是让你刚才是存储信息，把那个灯存进去。你从来不点蜡烛，从来不点一盏油灯，你就只能靠想象，就错了。你天天看佛前灯，看看天天看那个神桌上的蜡烛，你一想一不用想，你就有蜡烛，它马上就出来了。这就刚才说，想象力是假的，存想力是真的。你先要存进去，明白吧？所以它要存到胸腔这个正中央，在胸膈膜上面要开一个莲花。那这个莲花哪来的？因为你松果体是一团光下去了，这个光中画佛都可以，画一个莲花可不可以？可以嘛？因为楞严经里告诉，信一切者而为佛性，它可以化成金木水火土，可以化成地水火风空，可以化成五方佛，可以化一个莲花。这是在唐密里面宝部修法，化成莲花宝，莲花宝上托着佛灯，又是佛灯宝，啊，然后化点燃它。刚才说瞎子要点一盏灯，我们是睁眼瞎，你不要以为你不瞎，真瞎，瞎了自己的眼，瞎了自己的心，走了一辈子冤枉路，50年而不知天命。孔子50岁而知天命，天命之为性，率性之为道，啊，然后这个教道才是教法，对不对？啊，弘扬这个才是教，啊，所以是大家要知道50而知天命，是50你要知道这个方法了，如果再弄来不及了，70就古稀之年了，要死了。现在虽然说70没死，但是我们也差不多了，到90也要死了，对不对？那最后死也稀里糊涂死的，太可惜了。所以怎么办呢？哎，现在要50不知天命，60知了也可以，70知了也可以，赶紧练，啊，然后40就不活了，不活是不糊涂了。我们现在是真糊涂，一辈子追求房子，追求彩电，追求那些金银财宝，最后死没一样带走，你不是糊涂到家了？没一样带走，你干了一辈子干什么？还是要找点真东西，使自己明明白白的活着，快快乐乐的活着。所以这个呢，就是大家刚才看的。所以是，那么大家看一下这个动画，这个要这个光这样走，先看动画，待会儿我会带你们啊，到梵天镜，帮撞松果体，砰放光 ，OK， 然后收光入泥丸，再从洞房明堂出来。那待会儿教你们带你们的时候，你不要知道准确位置，因为我带的是你们的灵走，说他比你们聪明多了，好带多了。他到这儿来要有个莲花托着，要有心灯点燃，同时在他的前后左右还复制4盏心灯，然后最后要变成红光珠回到自己的下腹腔，红光珠要旋转，这个旋转是自转，叫右后左旋的旋动啊。今天这个止观的法理不能够展开，下次再有机会来辅导你们，就给你们展开止观的法理，为什么要这样练啊，科学道理在哪儿啊，给你们科学家讲课我是比较辛苦的啊，新加坡人呢都是比较糊涂的，讲课就比较容易，来到加拿大你们的水平太高了，所以就要讲点理论给你们。 OK， 大概我就时间关系了，9:30了，所以我就直接带大家进去。那么注意，最后进去一个境界的时候，要求你死过去，就是真的无我，叫无妄无丧于，就是我不知道哪里去了，进入那个完全忘我的境界去体验。那只有在那个境界中，你才能解脱你所有的束缚，就是所有捆绑你的东西豁然就脱落了，啊，豁然就脱落了，啊，这个时间讲得太久了。